很酥，我觉得很酥哎，好好吃哦。这个好像鸡皮哦。3442八国 Basics， 嗨大家，我是明轩，我是南阳。今天呢，我们又要来挑战一下自我，炸厨房，炸什么？炸鱼鳞，鱼鳞的部分，大部分不是丢掉吗？对，太浪费了。我们连鳞都要拿来炸，我们不要错过鱼的每一个部位。这是月底的概念。我们买一只鱼，这个叫什么？翅鬃哦，翅鬃，好像是翅鬃。然后我们特别请老板呢，不要刮鱼鳞，我们要自己刮。对，好哦。这怎样跟他培养感情？是不是？没有，我不敢看他眼睛，我在就是挡住他。哎、欸，所以我们今天的计划就是这整只鱼，我们要物尽其用。好，我们要炸的地方有鱼鳞，对，鱼鳍、鱼眼睛、鱼嘴巴、鱼尾巴、鱼肉。来，首先刮鱼鳞的部分，我们网络上看的方式让它不会乱飞，就是先把它发塑胶袋。这很重要，刮鱼鳞到处乱飞。这样是有在动吗？好像有，等等，有吧，有吧，好像有哎。什么意思？是不是太小力？哎，有，好像有起来，有一些有起来。哎，蛮大片的。嗯。哎，这鱼鳞。OK。请不要嘲笑近视的人。不是，刚有一片鱼鳞粘在他眼珠上，他就要戴隐形眼镜哎。翻面，欸，他有舌头哎。嗯，那我把它。你有舌头？我现在才知道哎。有嘴巴应该都有舌头。所以如果吃舌头，就是跟鱼垃圾耶。嗯，好哦。欸，有人吃牛舌，为什么不吃鱼舌？你大家来试试看。OK， 下一步我们要先肢解它。我刚刚看那个鳍啊，很酷哎，噔，很酷哎，可以。哇！对不起，还活着。先把鱼鳍烤下来。先把这个。好。好。OK。鱼鳍一个。背面一个。鱼鳍两个。好。这个也把它弄掉。好。尾巴先吗？尾巴这里。哦，有有有。好 ，OK， 那我现在就直接来调制我们的粉浆。好，我们的浆呢就是随意哈，加一颗蛋，然后配上几勺面粉，然后再加一点盐，就这样。鱼鳍下来了，好难切哦。完蛋！眼睛要怎么先挖？嘴巴呢？舌头要分解出来吗？鱼头自己一个，炸鱼头，好啊。我已经换第三把了，我现在把那个碎胚把切下来。碎胚把，下巴。他眼睛好水汪汪哦，但真的有点可怕，挖深的鱼眼睛，有点可怕，真的有点可怕，我真的有点害怕。还是会破掉啊！不用捞了啦！天啊！哎呦，我觉得它好像，我觉得它好像会流出很多东西。要不要一个就好了？好，我觉得好可怕，太难了，太血腥了，不要了，啊，好不舒服哦。好，我们。肢解了一部分的鱼鳍、眼睛，然后是下巴，然后身体这样。然后鱼鳞在这里面已经跟粉浆融合在一起了。我们现在呢就在热油，油热完之后，这些就可以裹一裹，开始炸。我觉得他们可以先进去。好了，我们先来第一个炸鱼鳞的部分。我们的鱼鳞虽然算大片，可是比较薄，所以呢，我用夹子一次就夹几块下去。很像不知道在炸什么东西，好像蛋。我们的姜是蛋啊，差不多咯，都上色了。算低的，哦，
满满的炸鱼鳞。它这个蛮清楚鱼鳞的吧？嗯，但全部给龟球在一起。龟球。然后下一个，这边是鱼头跟鱼身，鱼身蛮美的。嗯，然后最后呢，这个就是惊喜包的概念，奇压下巴，不知道？对，先不撒哈，我们单纯只我在那个里面有加盐。哦，有酥味，就是酥酥的，很酥，我觉得很酥哎，好好吃哦。这个好像鸡皮哦，对吗？炸鸡皮，有炸鸡皮的感觉，空气感，然后有时候会有一点很脆皮的一些地方。Oh my god！ 就是那种小鱼干的感觉，那种香香的那种。嗯，那个虾米。嗯，接下来吃点奇好了。嗯，我是软的。面糊的地方软软的，可是中间起的地方是脆的。我的起还没有到酥，咬不断，好像要再炸久一点。这次，或者是咬不动了，或者是直接不要裹粉是炸。嗯，要不要尾巴？这尾巴吗？好啊，有肉哎、欸，它骨头就还是骨头，没有啦，这个不行，这个起还不能吃。反正炸鱼其实大家应该都吃过，我比较想吃鱼，我现在就是一个想吃鱼的心情了。吃鱼肉，来，这个你刚刚掏得很辛苦的把揪，你不要，我觉得很害怕，你要吃吗？我们先吃肉，就红的没有熟。Oh my god， 有熟啦，应该有吧？有辣哦，感觉就超嫩，怎么样？嗯，有熟吗？好好吃哦，你可以拿起来就熟了。嗯，好好吃哦。哎，像炸的鱼不知道什么比较嫩，可能是会锁住那个水分，是不是？是在淋那个糖醋酱吗 ？Oh my god！ 糖醋。来来来，去骨秀哦，骨头哇，你看这个汁，天哪，亮晶晶的，有看到这个汁吗？然后。就这样夹一大块，直接塞到嘴巴。Oh my god！ 直接塞到嘴巴，幸福的滋味，油油亮亮，这熟度好棒哦。嗯，而且我完全没有想要沾胡椒盐的冲动，它本身就鲜甜。嗯，我才刚看到有一个图，有一个女朋友就对男朋友说：“我今天吃，我今天被鱼刺卡到喉咙了，好痛。”然后那男朋友说：“怎么会这样？你吃了什么？怎么会卡到喉咙？”就这样你要吃眼睛了、哦、好像有事，你好厉害哦，你好酷哦，真的、哦、嗯，那个我不知道有没有熟，不要，它看起来没熟，要白的才有熟，好可怕、哦、大家记得请那个跟妈妈说你想吃炸鱼鳞，她会满头问号看着你。嗯，那喜欢这影片，记得帮我们喜欢，再订阅我们频道，并且开小铃铛。有什么想说的话，希望我们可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。就不要你放我们 Instagram 跟 Facebook。想要支持我们的话，可以加入频道会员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洋洋现在表演就是跟鱼垃圾。他这里有一个小舌头，有一块舌头，大家看到吗？我这是嘴唇的部分吗？你是接吻，我是垃圾。我觉得就是有点胶质黏黏的，然后都骨头。